有没有？中文的话怎么说？十年啊？十年中文？去死吧！对，你要删掉。去死吧！会不会我们的录影都被放到网络上？对呀、啊。可能。曇ってます。後ろで作ってます。すっごいローカルです。七龙。我有一龙。你有吗？一龙。恭喜恭喜！可以问他是谁？你要把实际情形呢？你等他后山跟你讲。一二三。那叫什么？你哥哥？你传给我。你从哦，社团家找。他要不回我啦，反正。挂上，スープが入ってる方が美味しいです。じゃあ台湾の女の子に食べてもらいましょう。ズバ。吃一个。对啊。我想吃这个。好像那个，我想吃配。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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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零零零票，台中校外警察发现了亮亮的改装轿车，一路鸣笛追捕，而且还跟着一路狂飙跑的警察追。他准备好了，还直接打错了车，让另外一辆车子先行绕跑。原来呀，这是最后他的被改装问题。我信呢。恶心呢！他热度是我爱的那种热度。上班又开学，都说要好好把握假期尾声，但是这时候的再安排出游吃大餐，怎么样？心就收不回来了。心里面也就是说，我们可以说，就是明天你要上学了，因为现在老师小朋友，先把时间处理好，一定要三人制服。不要吃的，对啊。为自己生活，我要我要。哇！我这样会不会害他？可以啊。辣。啊，我害他那个都是奶。长江开车的话，可能这样下背痛，而且肩膀好像不舒服。好，他们坐的导航站可能是要从追。腿部肌肉放松，有腰酸背痛，伸展在家都可以。我暑假太慵懒，请暑假放松。好，拜拜。好，谢谢。